严科，今天音乐会的压轴曲目好像是比利时的作曲家兼哲学家写的，叫比利海灵顿。谁？这位比利海灵顿，他是一个伟大的作曲家，与他所代表的哲学系列呢是解构主义的里程碑，他是音乐领域里永远的一个王。这种新型文化对人性作品的解构呢，又充分地体现出了一个当代的人对多元文化的一种包容性。你知道自己在讲些什么吗？我知道啊，人性和美嘛。答应我，以后别再去查相关资料了。原来音乐厅长这样。哎，那你以后也会在音乐厅演奏吗？也许吧。那等你到时候在这边演奏的时候，我在第一排给你加油啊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，我竖起耳朵好好享受一下。